不是，现在国产剧都这么敢说了吗？最近是我的，你要觉得不要什么，不行，想说一点点。霸道总裁爱上我，竟是慕强女的意淫，对依附自己的灰姑娘，只有恶趣味和轻视。原来你仰慕的人永远不会爱上你，优秀多金又好看的人，只会和有同样特质的人在一起。如果你把向上的欲望只寄托于强大的另一半，甚至被伤害了，也只会在强者滤镜下抹着眼泪自我反思，那你就成了强者眼中最值得烧也最无用的仓房。喜欢优秀的人没错，但可以问问自己，如果他拥有的东西你都拥有了，你还会喜欢他吗？慕强不如变强。荣格的理论认为，人爱上的本质都是自己想要成为的人。咱第一步先模仿，你照镜子一样，他几点起床，怎么工作学习运动保养，咱照着来，从生活习惯开始。在模仿和实践中，不知不觉你会变得越来越优秀和自律，搞清楚自己喜欢对方的哪一点。如果是工作或者学习能力，那就把自己当成高级投资项目去管理，戒掉短视频、游戏、网文、小说这些奶头乐，看书、学习、考证绝对是性价比最高的成长方式，没有之一。如果你喜欢他精彩绝艳的脸蛋，那就努力让自己艳光四射。当你拥有了所仰慕之人出色的外在和强者的思维方式之后，你会发现所谓的大佬只是某些方面有所长的普通人罢了。或如此，这个想法冒出来之后，恭喜你进入了第三阶段，超越。只要你赢过一次，就能赢无数次。这所有慕强的人不断学习，精进一技之长，成为一个闪闪发光的人才是唯一出路。